洗衣机，我们生活中不可或缺的家电好帮手，日复一日的为我们洗净沾染汗水。污渍的衣物，让它们恢复洁净芬芳。你是否曾留意到，随着时间流逝，洗衣机似乎不再像刚买来时那般清新，原本该洗去脏污的衣物，反而残留着一股难以言喻的异味，甚至洁白的衣物开始出现灰蒙蒙的痕迹，仿佛怎么洗都洗不前净。如果你的洗衣机也出现了这些指兆，那么或许它正在悄悄地向你发出求救讯号：主人，我需要一次彻底的清洁。看不见的脏污，悄悄累积的危机。洗衣机内槽，一个看似洁净的空间，却是脏污、细菌滋生的温床。每次洗衣，洗衣机内壁、夹层、排水管等隐藏的角落，都会残留一些棉絮、毛发、污垢以及洗衣精、柔软精的残留物。潮湿的环境，加上这些残留物，为霉菌、细菌提供了绝佳的生长环境。日积月累，这些看不见的脏污，就像是一层厚厚的面纱，遮蔽了洗衣机原本洁净的容颜。原本应该洁净的衣物，在这样一个肮脏的环境中清洗，自然无法达到理想的洁净效果。更糟糕的是，这些细菌、霉菌还可能成为我们皮肤过敏、瘙痒的罪魁祸首。异味，洗不前净，洗衣机的无声抗议。当你发现洗衣机开始散发出难闻的异味，那可能是霉菌、细菌大量繁殖的警讯。这些微生物在潮湿的环境中迅速生长，分解残留的污垢，产生令人不悦的气味。而当你发现原本洁白的衣物，洗后却呈现灰蒙蒙的色泽，或者衣物上残留着一些不易察觉的棉絮、毛发，那可能是洗衣机内槽累积的脏污，已经严重影响了洗衣效果。这些异味、洗不前净的现象，正是洗衣机发出的无声抗议，提醒你，是时候该为它进行一次彻底的清洁了。告别脏污，重拾洁净芬芳的秘诀。那么，如何才能让我们的洗衣机重拾洁净，告别异味和洗不前净的困扰呢？以下是一些清洁洗衣机的秘诀。定期清洁内槽，可以使用市售的洗衣机清洁剂，按照产品说明进行清洁，也可以使用小苏打、白醋等天然清洁剂，加入温水，让洗衣机空转一个清洗行程。清洁排水管、滤网。排水管、滤网是容易藏污纳垢的地方，应定期拆卸下来，用清水冲洗前净，保持洗衣机前燥。每次洗衣后，应打开洗衣机盖子，保持通风，让内槽前燥。可以用前抹布擦拭洗衣机内壁、门边的橡胶圈，避免洗衣精、柔软精残留。按照洗衣机的使用说明，正确使用洗衣精、柔软精的用量。可以使用液态洗衣精，避免洗衣粉残留在内槽，给洗衣机一次深呼吸，也给自己一个健康的保障。定期清洁洗衣机，不仅可以让衣物洗得更前净，告别异味，更能延长洗衣机的使用寿命。更重要的是，它能为我们和家人的健康提供一份重要的保障。想象一下，当你穿上散发着清新香气、洁净如新的衣物，那种感觉就像是给自己一个拥抱，一份安心。而这份安心，正是来自于我们对生活细节的用心呵护。让我们一起行动，给我们的洗衣机一次深呼吸，也给自己和家人一个更健康、更美好的生活。